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金西中文明朝 1.3 森塔阵容，搭配简单手法深境之塔金西长离，折之手暗冷向离耀纪言银铃安可为李奈新生明朝纪文任务推演的边界。然后是中二金西的打法，这个打法跟中一一样，只有在开局的时候有一个不同。然后如果你带的渊舞，你就进来放 EQ 然后切金西，如果你是折之你就放 IE 然后切金西。好，我一进，然后 E 已经能变样了，然后我们放深海，放深海 E 只需要 E 一下，但这样大怪没有跑得很远，然后只需要盯着大怪喷就可以，我们主要的是打大怪。然后这个时候喷完之后就可以开建我们的循环，直接渊舞正常打雷的循环，然后再切这个奶呀，你是带的是维里奈呀或者其他的，然后就可以正常这么打，然后主要是盯着这个大怪打。这些小怪你看他们会走过来的，正常，所以说你是巨怪能聚到的，你只需要这个盯着大怪打，循环盯着大怪打就可以了。然后打 BOSS 的时候也是一样了，没有什么特殊的手法，都是一模一样的。如果说还有不懂的可以晚上7点来我直播间啊，我也会帮打，你可以不懂的地方你可以问我。我们打开小弟就来到黑海岸地下这个收容所的传送点，传送点出来之后在我们的右前方这里有一个门，我们进入这个门，进门之后我们贴了右侧上楼梯往上走，然后依然是贴了右侧往前走，然后在这个前方门这里会有一个 NPC， 然后我们先跟他对话，我们先对话，然后左三角跳过，然后我们就可以进入旁边的房间秀丽体。进来之后前方我们等一段，我们触碰一下，我们等一下，等这个对话结束啊，我们还得看一下。好，然后前方传送门开了，我们进一下传送门，然后进来之后我们再回头再回来，回来之后我们走到前方的这个门旁边，我们先对一下位置啊，我们回来之后走到门旁边之后我们再回头，回头我们第一张桌子受力提升了的，我们左前方的这个左侧的这个先给它关闭一击，然后我们继续啊，我们是左三角跳过，然后在它斜对个同一张桌子斜对个的一个门给它关闭。好，关闭完之后我们看第二张桌子，同样的这个左侧的这个关闭，然后它的斜对个也给它关闭，然后左三角跳过，然后我们再关一次，左三角跳过，然后再关一次，左三角跳过，请紧接。好，然后我们清下怪，清完怪之后我们再点击一次，最后一次关闭，然后左三角跳过，再跳过。好，然后我们就能看到出现一个紫色宝箱，我们先把这个宝箱拿到手之后，在前方金色门的右侧，就在它的右侧有一个小的普通宝箱，我们把这个宝箱打开，打开宝箱之后我们再进入金色的门，进门之后在我们的左侧这里又是一个普通宝箱，然后接着我们往前走到前方的门这里，这里又是一个紫色的宝箱，我们把雷高椅打开效率提升了，然后跟 NPC 对话，左上角跳过，然后任务完成。